你风沙里走了这一遭，可曾寻到天尽头的古国？又可曾撞上虎鲳坠崖，石头打架？只怕你聋了耳，又乱了心，越是贪图完满，越是搜不干净。鼠与虎都一样，没天命又不认命。小猴子，你听，那风里传来的都是求而不得的声音。盘古至今曾见风，不似这风来不善。那场风啊，乱了金刚，惊了罗汉，文殊走了青狮，普贤失了白象，弄得三界震颤。哎，这般法术高强的孽畜，遇见食人的师父是他的福分，却也成了他的灾难。寿星牵白鹿，老君骑青牛，文殊做青狮，普贤遇白象。这巨虫，说不准也是哪位的坐骑。都说妖怪吃人，其实人也吃人，而且吃得更狠。那小小井底的公平交易，与外面又有何不同？信什么不好，偏要信妖？哼，不遵天道，必降天灾。救也救过，罚也罚过，躲也躲过，藏也藏过。先天一旦似，后天一把灰。八爪金龙又如何？动了凡心，菩萨也要吃亏。
金丹之道，炼己为先。好汉。察天地动静之机，探日月盈虚之妙，丹可成矣。妙哉妙哉，世间珍奇不过如此。阴阳生五行，五行运一性，一性并一桃花，一行立一乾坤。天地万物皆炉鼎，唯有上品得我心。